天过去了，四天马航到哪去了？现在无影无踪，好像凭空在这地球上面消失掉了一般。但我们注意哦，许多的飞安事故的发生常常都是在那瞬间。1988年的泛美航空，它在洛克比的上空突然之间雷达屏荧幕上面也消失了光点了，飞机到哪了？是李刚，洛克比本来是苏格兰边境一个籍籍无名的小镇，照理来讲不会有多少人注意他。那一天本来小镇上人就照一般这样上班的上班，上学的上学，都很安静。突然之间空中发生一个巨大这样嘣一声，哎呦，对啊，嘣一声，就在1988年12月21号这一天，然后就真的整台飞机就直接往地面上撞下来。嗯，你知道撞到地下，当时有非常多的房屋，你房屋那个根本没有办法闪避啊，直接整个撞在这些房子上面。你知道，包括飞机上，包括地面上。真的是一片狼藉，死伤惨重，总共270人在这场空难之中就死亡啊，270人。可是问题是，力刚其实讲起来非常可怕一点，他这架飞机，泛美航空的这架飞机，其实在他出事前的状况，跟这次马航的状况非常非常的像哦。怎么说？因为他也是完全没有任何预警，他突然之间就失去联络，等到发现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撞在地上。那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事后去观察之后，发觉。他在那个货物舱的地方，他炸出了一个很小的一个洞，大概才130平方公分，大概就这么大一点点而已，一点点而已啊。对，130平方公分，就这么一点点，13×10嘛，你看就这么大一点点。那问题是，他炸的位置太刚好哦。怎么说？你知道他那个地方在货物舱，他那个货物舱呢，隔一个板，旁边就是什么？你知道飞机的航电设备全部都在那个板子后面。那地方爆炸的话，旁边的航电设备全部被全部毁掉。所以第一个。你知道吗？当时虽然我们事后调查，飞机上面那个氧气面罩已经掉下来了，可是问题是，所有的包括当时飞机上发生什么事情，我完全都不知道，因为黑盒子完全没有记录任何的东西。这代表什么？在爆炸的第一瞬间，你那个飞行记录仪的电力已经完全被切断。最可怕的一件事是什么？因为它是整个航电设备都在里头，所以包括飞行控制的所有的设备也全部被炸毁了。那你知道当时的飞机就是完全的失控，也就是说这架飞机就是注定要坠毁了。当时的飞机就突然之间就开始，根据我们事后的推测，它就开始左摇右晃，然后上下颠簸，一直不断这样弄。然后呢，更糟糕的就是它这样一炸之后，航电设备毁掉了，可是震波同时也在往舱后转，然后它舱后因为距离很短，反弹回来，就在。造成整个爆炸中心点在那边重新又开始爆炸，就是在这个地方。所以你就说飞机的机腹底下就开始破裂了。那你要知道，它一开始这边震动也很强，机身已经开始扭曲。但你看啊，飞机已经开始整个都解体了。然后我刚刚不是说了吗？因为整个飞行控制系统也坏掉，所以飞机开始左摇右摆，那个应力太强，你飞机根本没有办法承受住，所以飞机在9100公尺的高空当中就已经开始解体了。然后就后来你知道，当时很多乘客是直接从飞机里头，因为你知道一下舱内马上施压。整个很多乘客，你来不及系安全带，直接就飞出去了。对，因为完全没有任何预警。你知道那个9100公尺的高空是非常极度寒冷，空气又稀薄的地方，瞬间就会结冰。很多乘客，你以为他绑安全带就比较好？没有，因为飞机当时已经开始解体，所以很多乘客就跟着那些碎片不断的往下掉。到了5793公尺之后，飞机再连挣扎都没办法挣扎，就垂直的落下地，就直接掉到洛克比那个地方。掉洛克比那个地方，当时因为那是一个小镇，当时完全没有任何预警，没有办法防范，所以你知道炸出了，你看这么大一个洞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吓死！你看旁边都是房屋，这些房屋直接都被摧毁。你说这个是飞机掉下来炸出的洞？是，飞机直接掉下来的洞，这么大一个洞啊！是，你看旁边的车子才这么一点点的大小，对，你看这么小一台车子。炸出来这么大一个洞，你看旁边的整个屋子全部都被掀翻了，哇，全部都变废墟了。你知道当时被爆炸的威力有多强大吗？旁边这些屋子里头人呢，包括这些直接坠落地点这些人，后来找不到尸体啊？什么？找不到尸体？因为爆炸当时所发生的高温，因为你知道那台飞机才飞起来38分钟就落地，所以它机里头全部都是燃油，全部都燃油，对，那个燃油一下蹦一下，当大爆炸之后，整个引燃那个温度大概高达几千度，所以你知道这些人。当场直接气化掉，那造成这么惨重的伤亡，270人死亡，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你知道这1988年发生，后来大家一直在找到底是谁干，到底是为什么会发生这个爆炸，一直找不出原因来，一直到什么时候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到了2003年啊，事隔这么多年了，是，那你知道是什么？还是那个叙利亚主动承认，利比亚主动承认，你说利比亚的这些恐怖分子承认的，利比亚政府承认说，当初就是他们特地派了。就是特工的人员上去放置了这炸弹，那个炸弹其实并不大，就是280公克到400公克左右，很小一点点的塑胶炸药，但是它爆炸威力虽然不强，可是因为它放的位置刚刚好，就在那个地方。为什么会这么刚好？其实是因为他们早就经过计算，他们知道飞
就是一般行李人员，他会把行李堆放在什么地方？所以他们研究过整个机身的结构，知道放在这个地方，爆炸威力不用大，破坏力最大，对，破坏力最大，而且会把你的飞行记录仪整个破坏掉，让你根本没有办法追查出事件的原因。所以他们就刚好，因为他们的特工员非常了解飞机的构造，所以造成了你整个爆炸之后，整整隔了15年，还是他们自己主动承认，我们才知道这件事情洛克比空难发生的原委。那现在我们就在想，万一这次马航也是一样，是一个人为经过精心策划的一个恐怖攻击呢？会不会有？如果大家都不承认的话，会不会这个案件我们就永远不知道到底是谁干的？泛美的747在那瞬间掉落到地面，烧成了灰烬。但是我们注意哦，马航的飞机到现在在哪呢？连个影子都还看不到。不过我们注意哦，飞行员如果在操作上面有疏失的话，就可能造成飞机的坠毁。尤其在1985年的时候，华航006班机飞行员的疏失，使得飞机瞬间降了9000公尺，但是呢，最后飞行员还是把这架飞机给挽救回来了，救了200多条的人命。一般的商用大型客机哈，我跟你讲，绝对做不到两件事情，一个叫什么360度的翻滚啊，第二件事情，哎，超音速哎，会解体哎。是啊，哎，可是我可以告诉你，华航006班机1985年2月19号，它都短暂创下这些记录，怎么会这样子？飞机竟然能够平安着陆，哎，来，我们跟各位讲这个故事。好，006班机，它在12月19号，它起飞从台北到哪里呢？已经快到了10多个钟头，它突然遇到一个，不要说当时，现在已经过了刚好30年前了，对不对？现在的飞机都不见得能够测出一个东西，叫晴空乱流。在这个时候，我跟你讲，一碰到晴空乱流的时候，飞行电脑自己会让引擎调配它的油耗，让它加速。结果你知道，这个时候747广体客机不是有4具引擎吗？没错，4号引擎突然在这个时候，在低功率状态下没有提升到高功率。哎，没有提升到高功率，那表示推力不够了，对不对？过了1分30秒，4号引擎甚至 shut down， 整个都熄火了。航空工程师赶快协助，想办法把这个引擎重新发动嘛。各位观众，所有的747飞机都是飞在41000英尺高空，你要启动任何一颗引擎都要降到30000尺以下，不然空气太稀薄是发动不了的。所以这个时候赶快驾驶员马上正驾驶交给自动驾驶仪，然后赶快来解决速度的问题，因为晴空乱流还在，如果这个时候还是不能够让飞机的推力增加，速度增加的话，那飞机很危险。所以这个时候自动驾驶仪一接手，飞机的机头就开始稍微往下了，为什么？因为要增加速度，要增加速度。这个时候4号引擎还是点不着，已经慢慢降到30000尺以下了，可是还是点不着。以高度来降，来提升它的速度。可是这个时候自动驾驶仪接管这架飞机的时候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它的机头是一直朝下，为了要提升速度，对不对？速度越来越快，机头越来越快。事实上，你就是在往下降，你却浑然不觉。哦，正机师跟副机师跟工程师都在关心速度的问题，他们那时候都还没发现到飞机正在快速坠落，却忘了这一架飞机看，请看触控上面这一个图，就是它原本是正常的情况。这个时候开始自动驾驶仪发生了驾驶杆往左，也就是飞机往右开始转，往右看这个图，第二个图，第三个图，第三个图，往右，已经整个飞机已经到了近乎它已经不是保持水平状态啊。到这个地方虽然是慢慢的，所以乘客还没有马上感觉到，可是这个时候它已经是等于朝下的状态，然后开始进行360度，各位看到画面上360度回旋螺旋下降。你知道为什么机师没有发现吗？因为连飞行姿态仪也故障了，刚好又进入云层，你根本看不见，你没有参考点，你根本不知道你在天是在上面还是在下面，所以说它在云层之中。你知道在20秒钟的时候，它竟然急速下降了10000英尺，哎，这个时候已经超音速了，短暂，非常短暂，只有几秒钟。我刚才跟各位讲，20秒它降了10000英尺，对不对？那好，那它在这种情况之下不是很危急吗？在千钧一发之际，你知道乘客都快昏了。好在驾驶曾经是我们中华民国的空军飞行员，他一个人能够承受5G 的压力，他竟然没有昏过去。在千钧一发之际，飞机冲出了云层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时候只距离地面多高而已吗？只剩下9600英尺，也就是3000多公尺的高度，等于是在超音速的情形之下，飞机快速坠落，机长还能承受上的高机力，他还能够承受，还没有昏过去，赶快握住飞机。这个时候他才知道说，
原来地平线已经在我底下只有3000公尺，它在2分半之中，你知道它掉了多少？从3万英尺掉到9600英尺，这架飞机根本是救不回来的。是因为他机长他平时的训练跟他的身体，他竟然把飞机能够马上拉回来，哇！只剩下3000多公尺的高度，再过几秒钟就要坠海了。他拉回来之后，第4号引擎也发动了，点燃了，哇！全机鼓掌，这个飞机啊，转危为安了。可是我跟你讲，人衰的时候不是要干单呐，你知道吗？结果你知道，在这种狂操的过程之中，我跟你讲，后面的那个水平方向舵坏掉了。再来更严重，为什么？液压负责控制起落架，就是轮子放下来，液压系统坏掉，轮子早就已经放下来了，轮子已经放下来，收不回去，你怎么办？这个时候你要开到洛杉矶不可能了，就近就降落在旧金山机场，而且你不能够很快的跑去洛杉矶机场哦，你要慢慢调慢引擎的推力，慢慢慢慢慢慢，你看画面上它是慢慢调慢，慢慢调慢，慢慢调慢，最后整架飞机终于平安降落在旧金山机场，你知道吗？它降落在旧金山机场的时候，大家一下来看到，原来你看后面这样尾翼都已经破成这样了，你知道吗？大家真的是千钧一发，竟然这架飞机能够平安降落，真是不幸中的大幸。006班机可以平安的降落，碰到那晴空万流是非常的危险。但是呢，现在马航的飞机在哪呢？12个国家派出了搜救船只在海面上搜寻，我们台湾也派出了田丹号。但注意哦，我们台湾派出的船背后居然是美国要我们出去的。其实美国一直希望能解开那暹罗湾50年来的秘密。休息一下，来告诉你。